大家好，我是茂麻，地地道道的山西平遥人。每到过年，我们都会做这种大黄米泡泡油糕。今天呢，咱们就分享它的做法。主要食材：红小豆、大枣洗净放入锅中，加入没过它们的水。咱们今天用柴火煮，因为我们家不缺的就是果木。煮这个的话，不需要太大的火，大约2个小时时间吧。煮至这种红小豆一碾就碎的状态就可以了。根据个人口味，可以少量的放一些白糖，用擀面杖全部捣碎，成了这种状态就可以了。接下来调面粉，大黄米面少量多次加入温水，调至这种没有干面粉，团成球，按一个洞，放入笼屉，盖上盖子，水开直接蒸40分钟。中间的话用筷子给它松动一下，注意一点，一定要蒸熟，蒸不熟的话它会很粘手，没办法包。现在就是蒸好的状态，袋子里头刷点油，将面团放入袋子中，面很烫，所以手里头拿一块毛巾，这样来回按压至面团光滑。盆里头刷点油，倒入盆中，上面再刷薄薄的一层油，就可以开始包了。取面的时候呢，一定要小心一点，面会很烫。看一下这个面的韧性特别的好，还有拉丝的感觉哦。搓长下剂子，这个不像包饺子一样擀那么薄，稍微按压一下就可以了。包上馅收口，就可以直接炸了。可以包成圆形，也可以包成这种形状，都可以。我们家的话是直接用这种架子去炸，这样的话更方便一些。也可以直接放油锅炸，油温5成热，下锅炸至这种金黄，捞出就可以。特别好吃的油糕就做好了，来吧，张嘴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